直播了，明天给你们直播，秒了它。Hello， 老铁，来好货了哈，全部都是纯机械的，然后呢，表带也是实心的，特别沉，超级有质感呀。这款是最好看的，而且这款是带日历的，也是纯机械的，全部都是机械，进口机芯。今天晚上不能直播了，明天给你们直播，秒了它。